过敏性咳嗽怎样根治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杨栓莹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主任医师。我们的治疗一定是首先还是脱离这个环境，去除过敏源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就是用一些我们常用的抗过敏的药物，比如说这个激素类药，常常口服就可以了。如果是哮喘，可能时间要长一些。如果一旦诊断哮喘，我们不建议这个口服激素，主要建议的是气雾剂吸入。过敏性的咳嗽也是一样，它主要的原因和过敏有关系，所以这个患者会表现为除过咳嗽以外，有些患者还会表现为这个打喷嚏、流清水鼻涕、鼻子囊，甚至有些患者会出现这个鼻息肉。在肺部来讲，可能有些患者会出现这个气喘胸闷，尤其是发作性气喘、胸闷，表明它不仅是过敏性咳嗽，也可能有过敏性鼻炎和过敏性哮喘了。